傅再看一个68年的猴，只能他那个现在就是看看他的有什么那个腰重要问题。就是他的那个腰。 68年的猴是吧？男的女的？女的。68年的猴，哦，他腰真的不行了。对，就是他那个脚也痛了。对。啊，右脚痛啊，右脚。他那个。我看啊。这个腿也痛。身上有一个灵性一直在跳。需要多少张小房子？先给他36张。36张。好吗？什么？先给他36张。师傅，还有就是他的这个心脏，他最近一直咳嗽。就灵性啊，还是灵性。他这个咳嗽是因为有灵性是吗？很厉害，他这个咳嗽至少2个月。哇，至少2个月啊！就是他那个就是最近一直咳嗽。然后师傅背那个灵性在他的背上。灵性在背上。然后师傅看一下需要多少张小房子？ 69。感恩师傅。